哇！流星雨，明天光临，快乐街。流星雨，多美呀、啊！流星，流星，多美的流星啊！多美的流星啊！流星雨，美丽的流星。雷锋，哆来咪，那是什么呀？流星雨，明晚光临快乐街。看到流星雨，能让你的愿望成真。哇，对着流星雨许愿，能实现梦想啊！对呀、啊、对呀、啊，我小时候就经常听见长辈们说，在流星划过天际的时候许愿，就能马上实现呢。真的这么神奇？你许过愿了吗？实现了吗？啊、当然了，我这就去约路路通和钻天猴，明晚去后山看流星雨。你记得早点到哦。看流星，看流星，美丽的流星。啊你要买帐篷的话，来行万里找我。看流星，看流星，美丽的流星。追风在说什么呀？看流星，请准备望远镜、帐篷和野营食品。望远镜、帐篷、食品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做帐篷的材料，废品站有的是。真是太漂亮了，我哆来咪真是天才。我可爱的帐篷，真舒服啊。怎么会这样啊？哼，我还不信做不了一个帐篷。搭了一个晚上的帐篷，觉都没睡。不过今天晚上就能看流星许心愿了，哈哈！现在去做望远镜。总之要这么大的，要看得很远很远的望远镜。没问题。好嘞，那我待会儿来拿。哎呀呀呀！怎么啦？你要干嘛？只是个木头，关键时刻可真不傻呀。好吧。我的小钱钱，给你吧，拿去。望远镜要玻璃，我没有，你给我。什么？给了钱你才说，刚刚怎么不说呀？哪儿有呢？啊，有了！好香啊！那就是竹叶青装香水瓶的盒子了。谁在里面？什么人？给我站住！
在哪儿呢？啊！站住！你，哎，给我站住！这个钻天猴，哎呦，哎呦，还真是馋人呢。还好玻璃瓶够用，要不然可真是得不偿失啊。哎呀，晚上就能看到流星雨喽。好困呐。帐篷有了，望远镜也有了，剩下就是食品了。呜啦啦，我最喜欢的零食都买齐了。哎呀啊！哎呀，对不起啊，多莱米。哎呀，路路通，你怎么不看路啊？竹叶青的香水瓶被盗了，我呢正赶着去调查，所以。那你快去，快去吧啊！快去，快去。那我先走了啊。万事俱备，就等流星啦！哟呼，看流星啊，玄王！流星什么时候才来呀？哎呀，好累呀！两天都没睡过觉了。趁现在睡一会儿吧。就睡一小会儿。多莱米，快醒来看流星了！多莱米啊，流星雨马上就要来了，快起来吧！多莱米，哎呀，不行啊！哼，让我来把它喊醒。多莱米，多莱米，多莱米！不行啊！切，你不行，让我来。岂有此理！你们这群菜鸟，让我来！让他睡吧。看，是流星。哇，好漂亮啊！我们快许愿，快许愿吧。流星，我许愿，零食马上就出现。
酒来啦！竹叶青，嗯，明晚就是酒会了，准备的怎么样了？放心，我竹叶青的酒什么时候让你们失望过？酒我相信，可光喝酒也太单调了吧？是啊是啊。是啊，既然是酒会，没什么助兴的表演吗？嗯，当然有了，那就是我竹叶青的圣舞。嘿，嗯，说到表演，当然是我钻天猴的独家棍法。哎。哇，哎呀，哇，好棒啊，好棒啊！乖乖个龙地洞啊，臭猴子竟敢抢我风头！钻天猴，酒会上当然是我竹叶青表演，你就乖乖的招呼客人吧。什么？嘿，为什么不能是我？嘿嘿，我的棍法可比你的舞蹈好看多了。钻天猴，你居然敢说我的舞蹈不好看！本来就是嘛。什么？嗯，鬼个龙地洞啊，你那什么破棍法才真的难看呢、啊、我这叫艺术。我这叫武术。挥挥棍子就是武术了。那摇摇扇子就叫艺术啦。嗯，那个没酒了。闭嘴。嗯，竹叶青啊，晚上的酒会，哼，乖乖个龙地洞啊，当然是我来表演。哎呀呀，竹叶青，我想到个公平的解决办法。嗯，先来比一场赢的表演，输的嘛，招呼客人。那谁来当评委啊？一会儿谁从店门前经过，就由谁来当评委。等等我。是三个小家伙，也好。快跟上，快跟上！哎呦，哦，是钻天猴哥哥。你们好啊，人人有份，人人有份。孩子们，哥哥姐姐啊，要进行个比赛，你们来当评委好不好啊？可以呀，但我要吃两根糖葫芦。好好好，没问题。来来来，进去再说。喂，一会儿仔细看姐姐的舞蹈，你们一定喜欢。就会哄小孩。这不是竹叶青的扇子吗？要给姐姐加油哦。孩子们，姐姐要开始了。哇，加油加油加油。怎么回事？阿秋，阿秋，阿秋！效果不错。该死，哪来的？切，胡椒啊！哎呀，我说那叫扇子舞吗？应该叫喷嚏舞才对。是吧，孩子们？臭猴子，一定是他搞的鬼。有了，来来来，让钻天猴哥哥告诉你们什么叫真正的表演。哎，来无影去无踪，钻天猴驾到！哇，好酷啊！哎。棍法表演开始。手怎么粘住了？哎呀，我就不行了，快不下来。
妈呀！你看，活该！朱叶青，一定是你搞的鬼！哼，是又怎样？还不是你先作弊！是你作弊！是你！是你！好无聊啊！算了，明明是你！刘鹏、秀秀，荣记面馆又出新口味拉面了！真的？是啊！快，晚了就没有了！快走，快走，吃拉面喽！吃拉面喽！臭猴子，别跑！作弊，作弊！来来来，客官，里边请，里边请。哎，来了，进面进面。里面请，里面请，位子有的是。哎呀，来的人可真不少啊。哎，霹雳虎。哦，谁在叫我呀？在这儿呢。啊。嗨，霹雳虎。原来是多来米呀、啊。霹雳虎，你也来参加酒会啦？对呀、啊，竹叶青的酒会我怎么能错过呢？除了美酒，听说还有好看的表演呢。这么好的事儿，当然要来了啊！人来了不少啊！听说这次的酒会有表演，我可得好好看看。追风，洪大夫，这边这边。你们也来了，这么热闹的事儿，怎么能少得了我霹雳虎啊？各位来宾，安静安静，请大家听我说两句。首先非常感谢大家赏脸来参加我们十里香酒楼的酒会。我们十里香的酒啊，那可是出了名的好喝啊。没错没错，十里飘香啊。朱月清，你的酒我们是没话说，我今天可不是光喝酒的，啊！表演什么时候开始啊？表演，马上就开始啊！好，既然都喝得差不多了，我就先给大家表演一支扇子舞。等一下，钻天猴，你上来干嘛？嘿，说好了，比赛赢的人表演，你作弊，所以今天的表演嘛。应该由我来。哼，臭猴子，说我作弊，你还不是一样？下去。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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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你。这是什么表演啊？就是啊，一点都不好看。来呀，来跳舞啊！朱月清，你们这是。钻天猴，快给我下去！你，呀呀！呀！哇！臭猴子就会坏事，让你看看我朱月清的厉害！嘿，谁怕谁呀？嘿！啊！呀！呀！钻天猴！哎！呀！呀！咦！呀呀，真是不错的酒会呀！我的表演还真不赖，你看大家都说好精彩呢。行了，大家那是在夸我功夫好呢。就你那两下子，算了吧。大家明明夸的是我。哟，得了得了吧，就你那表演呀、啊，大家那是在夸我呢。明明是我。明明是我的手下败将吧，你输了还不承认。怪个龙地洞啊，臭猴子，你还敢说？刚才打我那么重，我还没找你算账呢。哎呀，嘿，来呀来呀，那你就来抓我呀啊。钻天猴，你别跑。